石花花，周总，你。 还好，周总，周总，你醒醒！啊，你别吓我，还流鼻血的是我，你怎么晕倒了？周总，周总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会突然晕倒呢？你还好吗，周总？ 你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你，是谁啊？我是是花花呀，周总你，你别吓我。周总，你怎么这么奇怪啊？我没有恶意的，周总，你相信我，把手给我，先起来好不好？好，你害怕的话，那我就先不过去。 你肚子饿了？那你先在这儿等我，我帮你去弄点吃的。 周总，面做好了，你别蹲着了，出来吃点面吧。嗯，这面真的很香哦。你不吃的话，那我自己吃了。 哎，你慢点吃，慢点吃，没人跟你讲。还是第一次看你胃口这么好，吃东西的样子就跟个小孩子一样，像个小孩儿。你吃好了。 给我吧、嗯。好啦，东西吃完了，那我送你回家吧。你你是不是冷了？我让你家里人来接你、啊。 我不走，我就是去给你拿条毯子，马上回来，我、oh, 很快就回来。 你醒了？哎，嗯，嗯，妈妈，做梦了？还是第一次看见周总这么安静的一。 如果你平时也像今晚一样，好像也没那么讨厌。